我虽然是在幕后担任主持人，在我们最终点站的主持人，在我们现场过程当中里面呢，透过我们的声音能够向所有的各位观众来说明我们现场的实况的转播，而且呢是以距离，比方说最后10公尺、最后5公尺，在夺标手准备就位的时候准备夺标。哇哦，这是我们带给现场观众最重要的，就是以声音传达给大家的。谢谢。